感冒吃药1个礼拜好，不吃药7天好。那不是一样吗？对啊，所以你其实最主要感冒是要一个休息，体力会一个自然恢复。但是你如果没有照顾好，中间它如果病程加重的话，那就一定非要靠医师来帮忙。鼻子容易过敏容易清晨起来容易流鼻水，或者容易鼻塞的一些小朋友，这个脊椎这样凸起来的位置，就看到2个骨节中间有一个凹洞的地方。对，这第一颈椎这边我们叫大手看得见，叫大椎穴。大椎穴。大椎穴的话，这边怕风。你看我们一些小 baby 小朋友流汗发热发烫，都这一块开始先流汗，开始先热，这地方吹风很容易着凉，很容易过敏，所以这边把它绑好。你如果说一直鼻水一直流是停不下来的时候，把这周围搓着。另外还有一个做法很简单，那是吹风机直接吹。直接拿吹风机吹啊，吹热这样就好了。嗨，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听医生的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李雅媛。我今天呢为大家邀请到一位中医因为昨天呢，其实我们的来宾就是康健杂志的一位主编，他就在讲说康健最近有很多中医养生的法子，结果很多听众说，那我们要问中医，马上就为大家变魔术，请来了一位台北市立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主任黄忠宇黄医师。黄医师好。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黄医师，其实这个传统中医我们要传统医学科就是中医科嘛。是的。那现在这个每一家的那个讲法不太一样因为我们是觉得说我们秉持一个传统的传承下来结合现代的医学，所以我们就一样用传统医学这个名称来做这个科的名称这样子。其实中医也有分科对不对？也有分伤科内科什么，是不是你们也有这样子分呢？其实我们都有分每个医师其实他有各自的专长。其实中医它是一个独立的科，独立的医疗跟西医相比于西医来讲，它是一个自成系统一套医疗，所以各种的医疗模式其实中医都可以做。所以你们是就是怎么讲？我觉得很多听众他们的想法就是，我不管什么疑难杂症，我今天头脚身体都有问题，我就全部都丢给中医师，都能帮我解决。这个观念是不是其实也有一些误差？是不是你们也有一些细的次分科呢？没错，其实以前我们在开玩笑讲中医弄中医对啊，弄中下面黑弄这里。对，其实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就是说。我刚刚有提到，就是说中医它是一个独立的，就是独立一个医疗系统。它包含了所有的一个医疗措施，就不像那个早期的中医，最早中医教育最早医疗教育制度是从中医开始的。而且以前中医师是考科举的。在唐朝开始，他有科举制度，但那时候中医是读书人进去念的。你们现在中医也很难考对不对？也是要考好几科嘛，对不对？因为现在医师现在全部医学院毕业的时候，包括西医也要念，中医也要念。其实现在中医师比以前辛苦很多了。对啊，真的，中医师真的是也是非常专业的一个工作那我今天要跟这个大家讨论的话题就是中医师治咳嗽，还有治过敏，到底有哪些方法人家都说医心惊低烧了那这句话其实我要主任问一下，就是感冒如果我不看医生，我自己只靠喝水睡觉，我是不是也会好？我们以前学校老师教我们一件事情，就是说感冒吃药1个礼拜好，不吃药7天好。那不是一样吗？对啊，所以你其实最主要感冒是要一个休息，体力会一个自然恢复。但是你如果没有照顾好，中间它如果病程加重的话，那就一定非要靠医师来帮忙了。就是怕说它转成什么重症肺炎下呼吸道感染这样。对，怕一些合并症产生。像中医，很多人治感冒就会去找西医，就觉得中医很慢说要治很久都不会好。那中医治感冒，你们通常这个也是会拖很久吗？要慢慢调养吗？其实中医有一点因为中医的中药它是一个天然物的药材，相对西医来讲，它相对比较没有副作用的产生。可是因为天然物它不是像是一个纯化的东西，所以它的一个药物的那个制备，我们讲说要辨证论治，就是一定要对症施治。你的症状要能够对准这个药，而且还要看体质，对不对？对，你只要对准这个药，其实药效很快，它不一定会输西药的药效。而且中医有一点，它有特别提到一个坏病变病，就是说你的症状一改变以后，
你这个药材是要跟着换的，哦，才有办法真正对症。哦，所以换句话说，我如果要去中医治感冒的话，我可能不是去一次就解决了。然后呢，当我的变化出现了，我的这个痰的颜色变啦什么的，然后我要再开始对对，就像我们有什么冷咳、热咳之类的，一开始可能你刚感冒，可能喉咙痛啊、烧啊，那属于比较热咳型的，那是用清热的药。可是慢慢清热消炎药过以后，身体体力免疫力也会下降。这个时候我们除了清热以外，我们要一点点滋养的药下去。止痒？不是，这滋养。滋养，我吓死了，有点止痒，喵喵。不小小的补药下去。这个时候，我想这个就是中医比西医有那个长处的地方。你一点点小小的补药的时候，可是它又不能真的让它变燥，就是有点温补，等于是我们把自己的体力免疫往上拉的时候，它的一个本身的免疫修复会帮助这个疾病疗效会更好。那我可不可以这样理解，就是说西医的话，我就是把你的症状全部都用药压住就好了，然后呢，等你自然痊愈。那中医的话是我在治疗的过程中，我顺便把你的体质调整一下。我们最简单讲法，一般人的观念也是这样，就是说好像西医在治标，中医治本，其实有点类似刚刚主持人这样讲法。中医它是可以那个一边消炎一边就是调养，它是可以一起同时进行的。好，那我们现在就进入我们今天这个主题治咳嗽。其实感冒症状，我们一开始像我自己的经验，我都觉得一开始是喉咙痛，然后就是头痛啊、流鼻水啊，然后才开始上痰，然后咳嗽。可是最麻烦就是咳嗽都不好。那这个咳嗽正常情况之下，感冒的那种咳嗽应该多久要好？感冒的咳嗽，其实我们最简单，刚刚一开始讲说，我们应该1个礼拜左右感冒应该差不多要痊愈。是连咳嗽吗？对，咳嗽的话就要看它是后来是哪一种咳嗽。单纯中医在讲说五脏六腑令人咳，所有的一个症状，就所有一个器官的，如果说受到影响的话，它都会咳嗽。像我们最简单，我们不是只有肺吗？我一直以为说只有肺受损了才会咳嗽。就像我们说，我们感冒的时候吃一些感冒药，感冒药一般都比较冷的，不管中药西药，它都是属于比较冷性凉性药。冷性凉性药它容易伤到肠胃，伤到肠胃的时候，肠胃不舒服的时候，它容易肠胃不舒服也会生痰，那个痰就会变得湿湿黏黏的、水水的这样子，淡淡的，就是比较不是那种很浓很黄的。对对对啊，所以有些人咳嗽后来为什么那个口水变多，然后痰然后变得这稀稀的，然后可是就是很多红一直痒痒，有时候就尿尿这样子。对，怕是有时肠胃伤到以后，它的一个反而肠胃生痰。我们讲最简单跟那个感冒，不完全是肺的问题的这个咳嗽的话，这是其中一点。所以有可能是因为肠胃的关系，对对，伤了肠胃了。对，那所以那吃感冒药的期间，不管你吃的中药、西药或成药，那是不是我们在吃感冒药，因为它是凉的嘛，我们是不是都要喝一点姜汤啊什么的，来稍微中和一下呢？对，其实我们门诊上有很多患者都来讲说，他感冒他都喝姜汤，因为大家说喝姜汤治感冒，红糖黑姜汤压感冒闷汗，对不对？对啊，问题一点是说，那个姜它是属于热性燥性的东西，那你感冒刚开始发炎的时候是属于热性燥性发炎的时候，你又吃一个热性燥性的东西，你会不会造成你更发炎？那我要提问了，报告，我举手提问，请问一下老师，那如果这样讲的话，那我有的人说淋了雨了，受了凉了，怕感冒，所以就喝浓姜汤配红糖，这个到底行不行？这个比较正确。这个是对的，这个对，就你还没有症状的时候，对，因为它这个时候它受寒嘛，姜它是可以发汗发热的，等于是它把这个受的寒气往外发，这个方法倒是对的。像以前我们当兵的时候，现在年轻人大概比较没有当兵这种经验，像我们当兵的时候，那个下大雨，长官说跑步照样出去跑啊，就淋着雨跑嘛。对，淋着雨跑啊，回来不过那以前长官蛮照顾我们，淋着雨回来之后，伙房就一大桶姜汤，跟大家赶快喝一喝，然后去冲澡，就是把汗把它流掉，然后大概都没事。可是，一旦我就已经开始喉咙痛了，我就不能够再靠姜汤来压了。那就不是姜汤的，姜汤这时候下去反而会造成发炎更严重。因为以前还有人跟我讲说，用那个葱白。去泡水，说这样子可以压感冒，这个对不对？这个也是正确的。葱它是一个发汗解表，我们加一点蜂蜜这样子，它就是有一点滋润的作用。那葱的话，我
偷了一个小秘方，就是说你葱可以滚水滚了以后，葱稍微轻轻拍一下，要葱白，因为葱白它的那个发汗挥发效果会比较好。葱白段，我稍微拍一下。就是让它精油就拿菜刀这样对，精油下去那个就是说已经滚的水，稍微再滚个1分钟2分钟，让它那个精油成分可以出来，这样它可以发汗治感冒，它其实是有帮助的。感冒后咳嗽好不了哦，我们先讲说正常情况下，先不讲那个重大疾病哦。正常情况下好不了的原因，跟阿嬷讲的一些说，你咳嗽的时候喝冰水了，或者是吃冰淇淋了，吃橘子了，吃甜食了，到底有没有关系？其实像刚刚我大概几个分类嘛，喝冰水，冰冷的时候肌肉一收缩，然后造成那个黏膜一个刺激紧张，一刺激紧张它就一定咳啊。那吃橘子可不可以？吃橘子橘子一般是属于比较凉性的食物，橘子它也容易过敏，所以它容易生痰，容易咳嗽。可橘子有一点，我之前有提过，很早之前我提过，橘子如果说有时候这种像刚刚那个所谓的那个内干内燥的咳嗽，那橘子它可以滋润滋阴养阴。那橘子它容易生痰嘛，那我们就把它烤热。所以我橘子烤热是我把皮扒掉再去烤，没有连皮，因为本身橘子皮它晒干就是所谓陈皮，陈皮它自咳化痰的它烤热以后，橘子的精油融到那个橘肉里面，而且橘子热热吃，它的那个凉性就比较退掉。顺便那个喉咙那个干燥的感觉，它会比较好。所以哪一种橘子都可以，什么碰柑啊、嗨雷啊，都可以，对不对？最主要就是用它的一个水果的那个滋润的效果配合，因为橘子它的橘皮这一挥发油，它有止咳的效果。黄医师，我问一下，以前我听人家跟我讲说，那个橘子上面不是有白白的丝吗？说那个丝特别好治感冒，真的假的？那个要拿起来，那个晒干煮，那另外做法，它是可以化痰呐。那是化痰的，真的可以化痰的。是它有在《本草书》上面有提到，这个是化痰用的。好，所以橘子烤热了可以吃，我需要加点盐吧？不需要啦，不好吃啦。那民间有一堆止咳的偏方我们就赶快，今天难得黄医师在，我们就请黄医师来帮我们一个一个验证一下所以冰糖炖水梨刚才讲过了是可以的那怎么样的咳嗽适用，怎么样的咳嗽是不适合用这个冰糖炖水梨？其实你如果说像刚刚有提到说你那个咳嗽就是比较那个痰液比较清晰、比较轻的那个，可能就是肠胃比较凉、比较寒。因为它的水梨到底还是比较寒的东西，这个时候可能比较不适合。然后冰糖又比较甜，它对肠胃可能会比较有一些刺激受伤。所以清痰的话不要用糖炖水梨，那浓痰那种比较热的，对，那个用糖炖水梨可以的。不过我有一个建议，就是说现在的梨子比以前好吃很多，甜很多，有时候不一定需要用到冰糖，因为冰糖刚才讲说太甜的话也容易生痰。那个什么川贝母粉那个要不要？那个可以用。那倒是可以用，它本身对化痰的效果还不错，蛮好的。我在网络上还看说，你睡前的时候怕咳嗽，你就含一瓢那个蜂蜜含在嘴巴里。可是我就在想，这个蜂蜜含在嘴巴里不会蛀牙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考量点那如果说你因为睡觉的时候会咳，有时候是那个喉咙一些慢性发炎那种干性的咳嗽的话，那蜂蜜当然有滋润效果，可是刚刚就讲到，如果说属于比较痰比较多的，它本身它蜂蜜甜的东西，它还是容易生痰所以也许这个效果就不是很好。那另外以前我也是有碰过朋友跟我建议说，你就买一颗柠檬或者是莱姆黄色的那种，然后你把它剖一刀，像鱼骨这样切几刀，然后用热水去冲，加一点蜂蜜。说这个止咳嗽，这个有用吗？这个倒是比较我个人比较没有听说啦。不过这个就是另外蜂蜜就是润肺而已嘛，润肺嘛然后柠檬它是有点收敛收涩的作用啦。然后那柠檬因为酸性的东西，它比较一些滋养神经的。我还以为是有维他命 C 呢，可是维他命 C 碰热水不就烫死了吗？也是然后另外还有一点，肠胃不好的话不太好用柠檬。它那个柠檬直接刺激胃酸，有时候反而更渴。反而更渴。所以我们就说每一种偏方可能要知道它的为什么这样。好，这个打咩不可以。好，然后再下来，藕粉加生姜加红枣加枸杞。其实藕粉的话，它本身对肠胃照顾蛮好的。
是不是狗狗的东西都护肠胃啊？像那个什么秋葵呀、山药啊这种。基本上大概是这个样子啦。那本身藕粉它对肠胃照顾就蛮好，可是你再加个生姜的话，你小心会不会比较热、比较燥？因为藕也是热的吗？藕粉是凉的，它是凉的。可是说你就说姜的量，看你要自己稍微抓，因为它本身顾肠胃，姜下去也顾肠胃，这个对肠胃比较虚弱、比较虚冷的人，这个是会有这种咳嗽，它会有帮助。所以就是如果是那种轻轻的痰的那种，那种可以，那种燥热的就不行了，对，黄痰就不行了，比较不合适。那可乐加热喝，其实可乐原本它是那个，好像据我所了解，它原本是感冒药啊，可乐是感冒药哦，类似中南美洲的一个地区性的药，然后它因为当初的那个欧洲移民到美洲去的时候，要适应那个环境，所以这个东西喝对他们身体有帮助。那因为不好喝嘛，所以慢慢调成现在很好喝的可乐。所以你可乐加热喝，对感冒有帮助。这个好啊，大家学一下啊，而且这个又取得方便 ，7-Eleven 就有。我们现在呢，现场为大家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这个气质啊，我们的王于凯啊，凯今天帮我们客串一下模特儿，让黄医师来示范一下哪些穴位可以止咳。黄医师，像我们有的时候做这一行，你知道那个要咳嗽又要播音的时候，真忍得超难受啊，喵。那个时候有没有什么穴位可以让我的咳嗽暂时缓解？其实有一个最简单的说法，就是我们手肘弯弯的地方手肘弯的地方，手肘弯的地方你那个这边有一条大筋的偏外侧，这边自己可以压得到吗？对，自己压得到一个凹凹的位置凹的地方，这里刚好一个手肘横纹这边我把你的袖子卷起来一点，凹凹的位置我们一般放纸上比较容易压到，就这地方直接压下去。直接强压吗？对，强压下去。来，您可以帮我们贴一下它的穴位位置，就在这里我们直接强压下去。你真的想咳嗽，强压下去，它咳嗽会缓下来。就是可以忍住的。对，是可以让你忍住的，就最简单的。这个是什么穴啊？尺泽。那个就是1尺2尺公尺的尺，对泽是那个折痕的折，不是那个湖泊那个水泽那个泽尺泽穴这个好，大家可以尺泽穴，大家可以试试看这个让它止咳效果是可以算不错，但左边右边都可以嘛。对，它肺经的穴道。肺经的穴道。好，那如果鼻涕流不停，有没有？鼻涕流不停是最简单的做法，就是我们拉眉头眉头啊？眉头这边直接压，直接压眉头这边。哎呀，三太柱来了，直接压眉头这个位置这鼻水会容易就比较好。好，没关系，就是鼻心的这个眉心中间这边直接压。对，要压这么高的位置吗？对，稍微这样揉一揉，这样鼻水会比较容易停下来。那像鼻子不通怎么办呢？鼻子不通其实也是在这个位置，它把它按摩一下，让它这边的那个循环会好一点。所以过敏儿也可以捏这里吗？也可以捏这里。另外还有一个鼻子容易过敏容易清晨起来容易流鼻水或者容易鼻塞的一些小朋友，我们可以转过来。好，我们转过来一下。它的椅子是可以到的。好，来，我们这个脖子第7颈椎下，我们头稍微低一下，头低下去，这边你会看到刚好这个脊椎这样凸起来的位置。就看到2个骨节中间有一个凹洞的地方。对，这第7颈椎这边我们叫手看得见，叫大椎穴。大椎穴。大椎穴的话，这边怕风。你看我们一些小 baby 小朋友流汗发热发烫，都这一块开始先流汗，开始先热。这地方吹风很容易着凉，很容易过敏，所以这边把它绑好。你如果说鼻水一直流是停不下来的时候，我们把这周围搓热。所以家长可以帮小孩子搓一搓。对，就是2边把它搓热。这样子他鼻水会比较容易停起来然后早上起来如果一直在流鼻水不停的话，就搓热也会有帮助，鼻水会比较快停下来。另外还有一个做法很简单，拿吹风机直接吹。直接拿吹风机吹啊？吹热这样就好了。以前有人跟我讲说，你吹风机吹膝盖，他说这样很好。吹膝盖到底是为什么？吹膝盖，因为我们下身会比较，因为循环到下身的话会比较差的时候，它如果吹的暖的话，循环会改善，人也比较不会冷。
凯凯有没有过敏？有。好，那回去拿吹风机吹。好，那这样我们今天的穴位示范就到这儿了。最简单就是这样，最简单就3个穴位。好，我们复习一下，就是手上这个是止咳的，对。然后这个另外背后那个大椎穴是止鼻水的，鼻水的啊，咳嗽它也可以用。因为过敏的，我们说一般过敏的咳嗽，它这边大椎统管一些感冒风寒。大椎统管感冒风寒，对，就这一个区域，所以我们只要在不烫伤的情况，用点温风吹也是可以的，就让它暖而且说感冒的时候也会冷啊，会怕冷。你什么姜汤喝效果也不好，衣服穿也不好，直接吹这里。有没有什么退烧的穴？有的时候小孩子退烧的穴，其实退烧最简单就是手指大拇指放血，大拇指放血就是我们这个少商穴。我们这个尖端这里直接那个刺出血。好，这个有点侵入，我们就不教了。好，谢谢凯凯。好，我们现在在药局啊、中药房啊，都可以买到那个川贝枇杷膏。它已经算是一种中成药了。那是任何人都适合吃这个吗？川贝枇杷膏？川贝枇杷膏主要它比较甜嘛刚刚讲说肠胃比较弱的人他可能吃多会容易生痰。可能会比较不合适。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川贝枇杷膏它其实可以冲热喝。要冲水的。它如果有人是直接拿个汤匙舀一瓢到嘴里，它会比较滋润喉咙。对，像我的话就会打喷嚏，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它本身它有些精油东西，它会直接往鼻子去，所以大概有一些刺激的作用。那打喷嚏那个是正常，那个没有关系啦。但是你用热水冲以后，它那种往上呛的感觉比较没有。但是它的那个吸收可能会比较好吸收，因为它水溶的东西还是人会比较好吸收。所以正确的做法是应该把那个浓浓的川贝枇杷膏用热水搅开了以后再喝，这样效果就是轻微的感冒初期一些轻微咳嗽的话，这样效果会比较明显一点。可是因为它主要它还不是一个治感冒的药，它是感冒中后期的一个类似一个滋润调养的东西。所以真正感冒初期的时候，它川贝枇杷膏它的效果可能没有到那么好。它如果一些小症状你就冲热喝，也许可以把它缓解掉。像那种老人咳怎么办？我们家有些长辈，他就是会一直清喉咙，然后呢，咔咔咔咔半天，咔出一口这个像口水一样的东西，泡泡的痰这样子。那这种怎么办？中医有办法调养吗？可以，老人咳我们要先了解他们一些慢性疾病。哪些慢性疾病会咳嗽？慢性我们说心脏病的时候，会心肺功能受损，会连带性的影响的时候，它的呼吸道的一些敏感度会增高嘛。然后可能就是你的咳嗽就容易出来，这是一点。老人家消化比较慢，它东西食物的蠕动差，积在肚子里面。我刚才讲，肚子积东西都容易刺激一些肠液胃酸分泌，那个也是容易咳嗽。这我们最常见是这2种情形大概是这样。这就从这2方面。那老人咳要怎么样调理呢？我们在饮食上面可以做什么？饮食上面的话，基本上，老人家有时候因为比较容易口干舌燥嘛，口干舌燥有些喜欢吃比较凉性的东西，这个点呢，我们可能要注意他不要吃到太凉的。这是其中一点的然后就我们要追溯它的原因。他如果因为肠胃干的关系的话，我们从肠胃去处理它。如果因为它其他一些我们说心肺功能一些慢性疾病的话，我们要把心脏功能把它强健起来。好，所以就是咳嗽它只是一个症状，你要找到它反映出来的病因到底是什么。是。